我原本以为吕布已经天下无敌，这是谁的部将？竟然如此勇好！你要炸！他这车的问题啊，就是开起来就跟要起飞似的，嗡嗡嗡嗡叫唤的原因啊，应该是哪个轴的轴承啊干碎了。对这个变速箱来说啊，燃油的和混动的区别就在于上面它加了个电机，就变成混动的了。后边呢整了个3个齿轮来传递动力啊，下边呢就是一个传统的7速变速箱。来看这个轴承，这个是电机啊，作为动力输出传递给它。它又传递给它，它里边连接变速箱。这个轴承皮啊，弹珠刚才全跑出来了，轴承瓦在这儿呢。所以说坏了。摩托这么深沟的，硬呼啦的在这儿转圈了都。你看这轴承在这里头，这也太血腥了。混动的路啊还很长，为了拆这个小盖儿啊，发动机都干下来了，不容易啊。